这个小伙子真是厉害，他的手艺真是让人惊叹。别看他身材瘦小，可是却有着巨大的能量。他对这些原木情有独钟，说是特别有眼缘，于是就开始大张旗鼓地动手起来。没想到，就是这一举动，让他的事业迎来了高潮。从小他就和其他孩子不一样，别的孩子都在玩泥巴，可是他却喜欢玩木头，一玩就是3-4个小时，久久都不愿意放手。这种执着的精神，让他身上多了一股不服输的劲头。时间长了，日子久了，他也摸索出了一套属于自己的木工小技巧，年纪轻轻就拥有了非同寻常的手艺。不管多糟糕、多难看的木头，到了他手里都能变废为宝，化腐朽为神奇。他的事业做得有声有色，顺风顺水。他制作的家具，方圆百里无人能及，见过他作品的同行都无不佩服。他的作品让人难以想象，让人惊叹。刚好隔壁王大婶买了新房，提前好几个月就找到小伙子下单，要求帮忙制作一个创意梳妆台，放在自家别墅院子里招待客人用。价格不是问题，只要符合家里的整体风格，儿媳妇喜欢就可以了。王大婶说，你知道的，我儿媳妇是个特别挑剔的人，只要她满意，我都好说。小伙子听后来了兴趣，开始从选材上下手，想出其不意地选中了这根木头。没想到成品出来后，王大婶的儿媳妇爱不释手，一刻都舍不得离开，多给了5000作为答谢。意想不到的是，还吸引来了村里土豪的喜爱，纷纷过来下单。小伙子欣喜若狂，不知所措的日夜赶工，真是应了那句话，越努力的人越幸运。下面就让我们一起看看这个小伙子整个制作过程吧，揭开这个茶几的神秘面纱，看看它到底有什么特别之处，如此受人喜欢。说不定你也能从中学会一招半式，成为下一个幸运者。视频有点长，请耐心观看。这个小伙子从不满足于现状，他不断学习新的技艺，探索木工的基本技巧。可以看出他善于总结经验，将传统工艺与现代设计相结合，创作出更具创意和实用性的作品。他的勤奋和技艺高超，使他成为了木工领域的佼佼者。都看到这里了，相信你也不会吝啬给这样一个小伙子一个赞吧。找到红心吧，你的红心是对他最大的鼓励。感谢大家。最后他为这个茶几喷上一层木质清漆，提亮了色泽。这样的梳妆台，桌面桌腿都是由原木拼接而成，特别上档次。有喜欢的吗？点赞关注，下期见。